各位媒体朋友，大家早安。今天就由我来向大家报告今年的梅雨季的气候的展望。那也不免俗了，我们先回顾一下今年春天的情况。那我们知道今年呢，春天的天气变化也是相当的快。从我们气象站的观测呢，温度的分布图，大家可以看得到，蓝红相间呢，而且呢，变化相当的快。从2月、3月、4月可以看得到这些有比较蓝的区域呢，就表示冷气团下来的情况；红的呢，就表示温度比气候值偏暖。所以可以看得到，只要没有冷气团下来温度还是以偏暖为主。可是我们也要注意到下雨的这一块哈，在雨量部分的话，从2月到4月这段时间呢，其实大部分时间都是白色的哈。其实呢，在往年的春天呢，我们可以看得到这种降雨呢，如果说下来快一点，雨量下来广一点的话呢，这种比较偏向绿色的这个值会比较范围会比较大。不过今年呢，相对的来讲就比较少很多了。那我们在我们先回顾气温的空间的分布情况来看，就整个春天的季节性的来看呢，温度还是属于比较偏暖的。那偏暖的情境呢，是北部比南部偏暖的比较明显。换言之呢，就是北边的冷空气下来，虽然说有冷气团，但是呢，并没有那么样的频繁，所以温度还是偏冷偏暖的。那偏暖呢，主要是2月、3月比较明显。4月呢，相对来讲，北边呢有一些云系的影响所以相对来讲，温度呢是属于比较正常的。那在降雨部分的话呢，我们全台几乎除了在东南部降雨趋正常值之外呢，其实整个西半部包括东北部呢，温的降雨呢都是属于偏少的情况。那这种偏少的情况呢，主要是集中在3月跟4月这段时间这个是在整个空间的分布上面来看。那从总量来看的话呢，我们也可以发现到我们的13站在累积到2月到4月28号这一段时间呢，整个累积雨量只有149，占我们的同期的雨量是只有50%左右那如果说从排名来看呢，是有记录以来同期的倒数第4名所以雨量真的是下得非常的少。那我们如果反观从去年6月开始梅雨季比较没有下雨的情境，到现在为止呢，我们也可以看得到，在西半部8站的雨量平均，从6月一直到今年的4月28号，在这段时间呢，是几乎是在同期里面雨量最少的一年那从6月一直到7月、8月，到今年的4月，我们可以看得到除了说12月有相当于气候值之外，几乎每一个月的平均雨量在西半部都少于这个气候值，所以呢，造成这种情况呢，其实我们也去做一些资料的分析，也发现从环流上我们可以发现，在反盛一年的今年的海温的海气作用呢，造成了在菲律宾东侧的这一带呢的一个气旋式的巨频增强了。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在这个气旋式北侧这一带呢，比较灰色这一带比较土黄色这一带是表示雨量相对偏少的这地方呢，范围变大了，也显然呢，就是在日本以南的，大概是在20度到30度纬度这段时间，这个地方的高压呢，相对来讲比较强，也就是这个地方呢，比较稳定造成呢，比较北边的干的区域变得比较大，加上这个气旋式的巨频所造成的东北风的影响呢，造成了台湾甚至到华南地区整个降雨都有偏少的这种情况，所以这种季节呢的转换呢，必须要等到整个反圣婴的现象逐渐的缓和，才有办法疏解那就我们的目前的观测呢，在整个海面上的温度，在中东太平洋赤道地区呢，目前的温度呢正在回暖当中，但是目前还是属于比较偏冷的情境那我们预计呢，在今年夏天呢，就可以恢复到比较正常的情况了。那以上呢就是今年的春天以及整个环流的变化的情况。那我们来看看未来
进入梅雨季之后呢，整个大气环境的变化怎么样？那就我们台湾的雨季来看呢，如果说从1月到12月，每一个月的雨量，北中南把这个雨图把它画出来，我们发现到台湾的降雨主要是集中在梅雨季跟台风季。那在这个之前呢，其实落差还真的很大哈。在梅雨季之前呢，在4月份以前，基本上降雨是比较少的，尤其是在中南部地区啊。要等到这个5月整个梅雨季上来之后呢，雨量才有另外一个峰值会出现了。那影响这一个气候的变化，主要呢是受到整个东亚季风增强的影响。那也另外呢要配合北边的梅雨锋面的影响，双重效果呢，所以产生了台湾的这种雨量的急速的变化的这种情形。所以在我们梅雨季里面的降雨特征，常常就是有自由锋面停留在台湾上空，连续数日的下雨，而且其中呢有可能发生短时强降雨的情况，这个是我们梅雨季的降雨的特征。另外呢，在这个要建立这个特征，有一个因素就是要东亚季风的建立。那就时序上来看呢，要等到5月中旬左右呢，这个东亚季风才会慢慢建立。所以目前的情况来看，目前4月底的情况，这个东亚季风目前并还没有建立的这种征兆。那另外呢，在降雨的情况来看的话呢，在梅雨季通常比较大的降雨是在5月的下旬到6月的上旬这段时间呢，是我们台湾降雨的好发期啊，就是梅雨季的比较容易下大雨的期间。那从区域上来看呢，北部下雨的时间会比南部下雨的时间会来得早一点。就气候上来看呢，北部通常会在5月上旬左右就慢慢会有一些降雨出现的。那南部要比较大的雨呢，通常要等到中下旬啊，甚至还更往后延的这种情况。所以北中南东下雨的时间呢，也有这些差异。那这些降雨呢，除了说在这种时序上的变化之外，其实在量值的部分呢，我们也发现到从过去1951到2020年呢，每一年的梅雨季的降雨的总量啊，我们做起来分析啊，也可以看得到这个上上下下其实差别的蛮大的哈。那最高值呢是出现在2012年呢902毫米左右，那最少值呢出现在1980年，大概是只有182左右，两者大概差5倍啊。所以呢，这种旱涝之间呢，在梅雨季其实变化是非常的明显的，这也是呢我们要非常关注的地方。那就大家现在很关心的，到底说我们这一场下一场大雨什么时候会来哈？那就我们目前的观测，其实要观测2个点，一个就是季风什么时候会上来，第二个就是说有没有北边的梅雨锋面呢从北边下来，造成了在台湾附近产生自由锋面的这种情况。那通常现在的预测比较准确的，我们还是架构在数值模式的预测上面。那就目前的数值模式来看呢，这个是2个指标，蓝色呢是代表季风的指标啊，也就是说东亚季风建立影响到台湾这个时间点。那红色的这个指标呢，代表是说在水平上面有侦测到锋面由北边往南移动到台湾附近的这个指标。那从这2个指标来看的话呢，目前最新的预报是在4月底的这个预报啊，可以看得到几乎在未来2个礼拜啊，这2个现象要同时出现在台湾的机会是比较少的。所以我们现在的预测呢，是在短期之内啊，在下旬呢，是有机会这个指标会上来的，但是是不是会造成台湾比较大范围的降雨，这个我们还是需要再持续的观察。那就整个月季尺度的天气的气候预报上来看呢，我们从动力模式来分析降雨跟气温的情况。那这个是预测今年5、6、7 3个月的平均的温度的情况哈。那台湾在这里，那中国大陆在这里，那另外呢，菲律宾、中南半岛在这里。那可以看得到，海面上的温度基本上预测是会偏暖的。那在从印度到中南半岛到台湾这一带，有一个温度呢是属于比较没有那么高的情况。那显然在这段时间呢，是有一些季风的建立的哈。那另外呢，可能还有一些热带扰动的影响，造成这一带的温度没有特别的高。不过台湾呢，就是介于大陆的高温跟海洋的
低温的等等这种情况，所以我们估计呢，台湾还是有略受到这一些高温区的影响，所以我们预计呢，在今年的夏天呢，梅雨季到夏天这段时间，温度还是以偏暖的机会比较大。那另外呢，在降雨部分呢，也是我们所关心的。我们可以看得到哈，在太平洋这一带呢，是属于降雨偏多的哈。那在大陆呢，一直到印度这个地方降雨也是偏多的。那台湾呢，从南海一直延伸到日本南部这一边呢，是有一些偏少的讯号在这里。不过还好，台湾就正好是落在偏少跟正常值的范围之内啊。所以我们估计呢，我们台湾在今年的5、6、7、3个月呢，雨量呢还是有可能会偏少，不过呢会逐渐出于正常的这种情境。那这一方面呢，我们从每一个月的分布来看，5月、6月、7月，就温度上来看呢，大致上台湾都是在红色的范围里面，所以我们估计呢，今年呢，除了5月正常之外，6、7月温度都还是属于偏热的情况。那在降雨部分的话呢，5月可以看得到，在菲律宾这一带呢，是还是有降雨偏多的这种情况。可是在台湾呢，我们知道过去的反声音的影响呢，到目前呢，虽然说逐渐的减弱，但是还是有可能会有比较干的范围会影响到台湾。所以我们估计在5月呢，我们的降雨部分的话，还是以正常到偏少为主哦。那在6月、7月呢，6月我们估计呢，从降雨的讯号来看呢，并没有偏干的讯号，是属于正常的情况。所以我们估计6月呢，它还是有降雨会趋于正常的这种情形。那7月呢，目前呢来看呢，也是属于正常的机会比较高。那就几率的预报来看的话呢，如果我们把未来的气温的变化把它分成偏高、正常跟偏低的情况来看，在台湾5、6月期间还是以正常的情境是最高的。那在偏高跟偏低来看呢，5、6月、7月呢是以温度偏高高于偏低的这种情况。那在降雨部分的话呢，在5月正常跟偏少的机会是一样的，大概40%。那在6月呢，正常的机会提高了，由40增高到50%。那不过呢，还是有偏少的机会，大概是30%。到了7月呢，正常的机会又增高到60%。这大概是从我们综合一些统计还有动力模式所估计出来的整个未来5、6、7月的降雨的形态。所以我们做个总结，在今年的春天呢，虽然说温度还是偏暖，但是降雨部分呢是极端的偏少尤其从去年年中到今年的春天，整个同期的雨量，就我们的观测来看的话呢，是极端的偏少。那在展望在未来的梅雨季呢，我们就目前的看法来看呢，这个反声音的影响逐渐的减弱，但是5月呢还是会受到它的影响，所以相对来讲在过去比较长时间少雨的这种情况，可能还是会影响到5月的情况。下一个比较明显的东亚季风建立的时间呢，我们就现在的资料看呢，最快可能也要等到5月下旬了。那另外呢，在6月就目前来看的话，我们估计呢，降雨是属于比较正常的情况，不过在温度上呢，还是属于高温的这种情形。以上就是今天所提供的梅雨季的气候展望。